北市今天的高温又破了纪录，在中午的12:32，热到了36.1度，路上的行人都挥汗如雨。台北市的气温从35度、35.5度到今天的36.1度，已经连续3天创新高。但气象局表示，明天因为有锋面接近，云量增加，气温将会稍微下降，一直到17号为止，应该都不会再出现35度以上的高温了。